累了就坐在一块怪石上歇一会儿，这块怪石还很舒服啊。哦，景色优美啊，我要作诗了。远看群山好像句句词儿，近看群山好像词儿词儿句。有才华，奖励自个儿一个鸡蛋。这分明是怀表嘛，这个鸡蛋，有营养，我继续赶路。
哎呀，一条大河拦住了去路，还好有条独木桥，我过渡不桥。